花一边的啊。哎，对。哦，那个。好像是铁栏杆的那个，可能是船这样开进去的。现在大概是这样子了。以前哇，你看这个门里面还有个铁门。是不是能住这里都是贵？就是说能住这里都很，就是这里的房子最近这5年会很贵。08年看一下，08、09、10，就是他们个人住家homestay。西本河，哎呀，叫。